衣服晾臭了快速解决的方法。衣服晾臭了的解决方法有以下几种：第一，放在浴室中。冬天的衣服一不注意就容易产生异味儿，当衣服有异味了，可以把有味儿的衣服放在有水蒸气的地方，比如刚洗过澡的浴室，可以有效地去除衣服上的异味。第二，白醋，当衣服有异味了，可以选择重新洗，在清水中加入2勺白醋和半袋牛奶，把有味的衣服放进去浸泡10分钟，然后清洗就可以去除异味。如果比较着急穿衣服，那么可以选择用吹风机。穿着衣服，但是一定要用冷风吹衣服，大概吹15分钟左右，就可以有效地去除衣服的异味。